没有这样的舞蹈，所以很特别，台湾人看他会觉得很新奇。对呀、啊。叫一波跳。没了，不要紧，不要紧，没有关系。大家早安，今天是我们来到花莲的第二天，然后我们现在准备要出门了。对，他们两个还在准备中。对，然后我们昨天住在这个民宿，超级舒服的。昨天我们真的超累，然后大概11点多来到民宿，然后直接睡到今天的早上10点半左右，真的超累的。我跟我表妹睡在这边，然后我姨婆她自己睡在这边这样子。我们去个阳台给大家看一下。我现在来到我们房间的就是阳台，今天就是天气有点阴阴的，有点下雨，所以就是今天看不太到就是中央山脉这样子。可是我觉得还是风景很好，对，我们都很喜欢。啊，有风，好舒服。今天感觉天气凉凉的，蛮舒服的。那这个房间的话呢，是老板帮我们升级到4个人的房间，而且这边是5楼的房间，所以就是视线超级好。你说那些好事，哇。我表妹说她很喜欢这个，这很可爱。这前面到上的上帝，嗯，好喜欢，真是的。啊，这条写台湾的这个很漂亮。我们现在来到一楼，民宿的一楼，这边也很漂亮的，外面写说有山水。我车子已经在门口等你们了。早安，我们要出门玩了哦。我想要拍一张你送我那个礼物，我想跟你合照做纪念。好的，大家，今天第一站呢，老板带我们来到这个花莲最好吃的客家美食，然后这个叫做群桌。我今天第一次要吃客家美食，对，那我们就进去里面吧。哇，这个大家看，外面有很多漂亮的花花，超美的。期待耶，客家美食。好的，我们现在进来到里面，然后我们今天点的是这个客家板条咸鱼蛋炒饭跟沉香排骨龙须菜。对，龙须菜是吉安的特产。吉安的特产，对，龙须菜。然后老板在这边，对，这是老板推荐的就是餐厅，对，群桌，群桌美食，群桌客家餐厅。这个面很 Q， 而且花莲的客家板条跟南部的又不一样。对，这边的是就是这样子，都一样大小，啊，南部的是很大一片，很大一片，然后用刀子这样子切，把它切开的，不一样。这咸鱼蛋炒饭，这个分量很多。对对对，这个餐厅是很实在的餐厅。分量很多，而且这个才120块而已，这个咸鱼蛋炒饭很期待吃。老板，好吃又便宜。好吃又便宜。客家板条，嗯，很赞。赞哦！因为在蒙古其实不太会用筷子来吃东西。哦，不太会用。我们都用叉子或是汤匙。哦，比较跟外国一样嘞。对对对，真的好香啊，真的。哦，赞。他喜欢吃板条，跟那个珍珠。一样的效果、oh, ，QQ 的，对对 ，QQ 的，他有喝珍珠奶茶啊，他应该喜欢，对不对？对对对，喜欢。他来第一天就喝珍珠奶茶，哦、oh. ，他说喜欢。哇，这就是沉香排骨，沉香排骨有柳橙的香味，它上面这个是荆棘酱，很香哦。对，好香。那我们来吃吧。板条的话就是真的很 QQ 的好吃，而且很香。这个招待，那这是吉安的特产，小心哦。招待的，谢谢。很大盘，你看。吉安特产。吉安特产。龙须菜。龙须菜。对，谢谢。再让我认回了。那个，那小子得没教人啊，那老师。谢谢。谢谢。谢谢老板。谢谢你。拜拜。你看这个叶子是红色的。哦，对耶，哇。很漂亮哦。漂亮哎。好的，跟大家分享一个事情。
就是呢，因为我们住有山水民宿是用那个由台湾金福清就是住宿折抵券，因为我那时候传给那个老板的时候，我就把那个券就是拍给他看，我们有这个券，然后想要住您的民宿这样子。对对对。可是老板以为这个是诈骗。对，我以为是诈骗，因为这个是一个新的活动，然后我连这个票券都没听过，我就问了很多我们的民宿啊，其他的老板，说你们有看过这个券吗？都没有人看过，然后我就越想越奇怪，那我还是直接问观光局好了，我就直接到观光局询问，结果呢，观光局说确实有这个活动，那我们可以收这个券，然后到时候再把这个券寄回去观光局去申请这个补助款，然后我就说好 ，OK， 那我可以安心的，我就可以接洽你这一团来花莲旅游了，对不对？对，做什么事情都要有一点就是确认再去答应，才不会说，尤其是现在网络那种虚拟世界诈骗的事情层出不穷，所以我们都小心求证会比较安全一点，对不对？真的，好的，刚刚呢，我们去后面的这个伴手礼店，然后我们买了麻鸡给大家看一下。我买了这个是芋头麻鸡，然后听说他们是信月珍的，听说是花莲很有名的伴手礼店。然后这个是芝麻，黑芝麻跟芋头口味的，我们买了各一盒。它这个是一盒100块，对对对，很赞。我表妹应该会很喜欢。然后后面就是太平洋，超级漂亮的。我跟他们说，台湾的狗狗都不会怎么样，对，因为我表妹她怕狗狗，不知道为什么，可能是蒙古的狗狗比较凶吧。我们现在要去吃鸡蛋糕喽，鱼翅仁鸡蛋糕在后面。现在呢要去海边，对，蒙古看不到海耶。对呀、啊，所以他们看到海觉得很开心、对对对，真的、蒙古内陆国家看不到海。哇，这个海很酷，哇塞，海浪很大哎，浪超大的。哇，浪超大的。因为他那个舞蹈，我们没有这样的舞蹈，所以很特别。台湾人看他会觉得很新奇。对呀、没有关系。现在在看他们两个，他们刚刚把鞋子脱掉，然后想要踩海水，对，看一下。打了。可怕了，刚刚的大浪真的很可怕。
刚刚鞋子真的差点掉了。那个怎么说？你有呀，我在后就是在一直捂着，那除非冰的捂起来哈。天哪，太可怕了！刚刚的大浪。一直叫他们来，他们都不。对。我还有我们两个都来不及。真的。说来呀，赶快回来！他们两个都不进来。而且我怕刚刚他们怕我们一直叫的话，他们怕他们会紧张。我们叫他们，他们都不进来。而且刚刚他的包包在那里耶，很可怕，在那个地上，然后他捡过来的。차시에한번아워대붙이면아이메린빈아일단일단사이타에스나트틱지你看那个，跟大家说，刚刚我姨婆的包包，她直接放地上。对，她你从这用机器的，我操！呀呀呀！那是。她的包包差点被海水冲走了。对，她说她已经放在那里，已经忘记了。对，很精彩。等一下，上。你看这个，我得用药去压好一点。表妹说那个海水踩下去不冷，而且她喜欢。夏天不冷。哦，夏天。哦啊，冬天会冷。冬天会冷。哦。给大家看一下，我姨婆的裤子已经湿成这个样子。对。他很开心，对他刚刚说他没有怕，哎，他没有害怕，很厉害，很勇敢呢。他们玩得很开心，反而我们两个比较害怕，哎。现在有一点点小小的雨，昨天热，今天稍微凉。石雕艺术品。哦，对，那是船呢。船是吗？对。哇，艺术品。听我悄悄地说给你，悄悄地说。这边的石头。这个就是单车步道，就是我跟你说的昨天那个太平洋公园到这里，有没有？有。那我想要问老板一个问题，就是好啊，为什么这边叫做七星潭？哦，好问题。七星潭呢，这个地方以前有是一块湿地，因为湿地有七个潭，所以它这边就命名七星潭。那湿地的名字沿用到这个海滩，所以也把这个海滩后来也叫七星潭。那现在那个湿地呢，还有两个在学校水池，还有在留着，所以这边的由来是因为这个湿地的名字叫七星潭，然后沿用到海滩，所以海滩也叫做七星潭。那另外有一个说法呢，是说因为这边可以观看北斗七星，那这边因为没有什么光害，所以晚上来这边看星空也很漂亮。七星潭是台湾最大的潭哦。了解，谢谢。谢谢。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个我的心得，就是今天因为是跟我表妹一起嘛，然后我觉得跟小朋友一起出来玩，就是他们很可爱。因为像我们，就像可能我，假设我的话，就是我会看到好看的东西、好看的风景，我就会马上会想到说，哦，想要拍照，赶快想要拍照，或者赶快想要录影这样子。可是我今天看我表妹，她就看到好看的东西，她就是用眼睛看去感受这样子。然后我就很喜欢这一点，他就很可爱，像他现在他就坐在那边玩那个石头，然后我就觉得他很可爱，这小朋友就是很单纯很可爱。老板在学我自拍，因为他说我都会这样自拍，然后他想要学我自拍，我也是就是向他学习，向我表妹学习，就是看到好看的东西也可以用眼睛看，眼睛去用眼睛去感受那个环境这样子。对对对，很棒哎，他还在玩呢，好可爱。然后我姨婆她坐在后面，她坐在后面休息。耶，七星潭好漂亮啊！今天有点硬硬的，可是我觉得还是很喜欢。아또티신이잡돌아가겠네티잡돌들었지表妹很喜欢，她很开心。
跟大家分享，其实我这次真的很开心，就是带姨婆来到花莲，因为上次就是去年十二月底的时候，我带我外婆跟姨婆来台湾的时候呢，没有机会就是带他们来花莲，这次就是至少带我姨婆来到花莲，就是给她看这个很美很美的太平洋，真的是很开心，对，很开心。然后也是非常的感谢有就是有山水民宿的老板，就是带我们到处出去玩，真的很开心，他们都很喜欢。然后我就很开心，对，很棒哎！哇，这边有一个很酷的荡秋千，姨婆在玩荡秋千了，欢迎你们，欢迎你们！他们骑的这个很酷哎，对啊，这个是，哎，骑这个有办法那个绕花莲一圈吗？看电力够不够，说不定等一下就要充电了。